从巫统跳槽国盟的波利士州亚罗国会议员拿杜斯里沙基旦，虽然自荐要飞向过河到雪兰莪州选上阵，不过雪州伊斯兰党今天证实，目前伊斯兰党的候选人名单当中没有沙基旦的名字。雪州伊斯兰党通讯秘书罗森兰告诉马来西亚前锋报，他们并没有讨论过将沙基旦纳入参选，而且目前在列的候选人全都是来自雪州本地，也不清楚对方是否被清点到其他州属出战。不过罗斯兰也强调，如果党中央认为沙希党能够为国盟带来胜利，那雪州一党也乐于支持对方。与此同时，罗斯兰透露，雪州国盟三党包括了一党、土团党和民政党，在议席分配上已经大致敲定，只有两三个选区还未定夺，只要最高领导层亮绿灯，就会在近期内公布候选人名单。